近期，湖北省武汉市等多个地区发生国家卫健委通报新型冠状病毒病例，与华南海鲜城有关联。武汉市现在还是有出现传染的。Tonight, the governor of Washington declaring a state of emergency after the first. This is truly an unprecedented situation. This virus doesn't discriminate. It attacks everyone. I want every American to be prepared for the hard days that lie ahead. Every single Marylander can be a hero just by staying home and by practicing social distancing.健康，考虑到老人的安全，董事会决定3月16号暂停关闭家园，给每一个老人进行送餐到家，对每一个老人的药品和看诊的约诊还照样进行，以老人的服务为主。在经济上，家园董事会有能力承担这个损失，我们会给员工付出全额的工资，他们在这阶段仍然可以全心全意地服务我们的老人家。现在布置一下，就是各个方面的工作。第一个呢，就是现在呢接到的最新通知呢，就是政府呢每周一和每周陆战机安排的情况。首先我们要下去给老人测体温，一次还是两次还是三次？比如说 Costco 组，还有乐天的，还有中国。也许世界就这样，我也还在路上，有人能出手，又在帮忙的，也许我只能沉默，眼泪湿润眼眶，又不敢懦弱，低着头期待白昼。现在给你准备你要的东西，好吧？把药给你准备好。哎，好的，好的。好。向着风，拥抱彩虹，勇敢地向前走。黎明的那道光会越过黑暗，打破一切恐惧，我能找到答案。哪怕有你的光就驱散黑暗，遮住所有的负担，不再孤单，不再孤单。也许世界就这样，我也还在路上，有人能诉说。我说是什么，你打电话联系我啊。完了那个，如果有其他的症状也可以告诉我，我们看看是否去急诊。等了一多小时了，打不通。Hi, this is calling from 8000 Medical Daycare Center. 喂，你好，是佳媛，刚刚给你打个电话的，给你们科的约诊约好了，在微信上也可以看到时间，放心啊。哎，李玲约好，然后咱们看一看还有什么。综合的考虑，因为妈妈糖尿病，然后吃不了那大米。咱们以前做过点餐，你觉得咱们这个疫情期间，这个恐怕有点难度啊。对，99系统就会。如果他能做到系统里跟车的形式的话，那这个可操作性就最好。那填好之后呢，我要把它录入到电脑里面，最后呢要从电脑里出那个单子，然后根据你选项我们去买菜。统计呢一共是14项的选项，老人可以任选其中的7项。生炒糯米饭。做好为老人，就是再艰难的我们都要做，品质要做好的，这个必然的。
也许世界就这样，我也还在路上，没有人能诉说。也许我们玩的也有疫情，我们呢没办法，为了老人的生活方便，所以我们要一定要为我们家园的老人服务。在白昼接受所有的嘲讽，向着风拥抱彩虹，勇敢地向前走。心灵的那道光会越过黑暗，打破一切恐惧，我能找到答案。在这个家园的关怀下，我们过得很好。这个选餐，就是点餐呐、啊，还有这个代购，这是我们家园独特的风景。很多老人都非常的满意，而且呢，别的中心的老人也非常的羡慕。看我们这个纸省下来多少了。你最近血压都很正常是吧？体温啊也都好，都很好啊。对，看一下这个每一个现场不适，有没有发烧啊、头晕啊、摔跤啊，或者是有其他的一些问题，都要及时的跟中心的护士长来及时的通报。7号的现在没有时间了，一个都没了，然后呢只能给您约，只能约1月8号的。1月8号的呢跟1月7号填法有点不太一样，他可能是第一次实行这样的大数据。那么我们也许我只能沉默，眼泪湿润眼眶，又不敢懦弱。快结束了，老板发出去以后立刻就抢完了，非常快。也许有的医生会要求呢，这个药呢，我们自己管的药。这个呢，你们可能在微信里边呢就可以都收到。一份。勇敢的向前走，你命的那道。150分，150分的积分。对，我们只有4个，我们抽纸只有4盒。分区域，对，我们今天进去看看有没有什么特价的，咱们买一买啊。我们现在的这个数量也是非常有限，如果有需要的博物馆，真的可以下手了。平时。董事会的还有家园的领导、家园的员工表示衷心的感谢，非常的感谢他们对我们在这个疫情期间对这个老人的爱护、帮助和慰抚我们。我希望我们家园所有的老人都健健康康，能够安全的度过这个疫情。疫情无情，人有情，我们和伯父伯母的心永远在一起。心灵的那道光会越过黑暗，打破一切恐惧，我能找到答案，哪怕要逆着光。
各位亲爱的朋友，各位老朋友们，过年好！非常非常开心，我们又见面了。在这个所有的节目开始前，首先我代表全体主持人，也就是我自己，给大家拜个年，祝大家新年快乐，身体健康，万事吉祥又如意。新年呢，也就是过年呢，预示着一切都是新的开始，让我们把所有的烦恼和不爽通通留给过去，心中只有幸福和开心啊，这个是最最重要的。那么现在呢，让我们一起欢迎党和国家领导人以及我们的领导，就单位的领导还有嘉宾，给大家送上祝福。此处必须有掌声。 Hello everyone, I'm Maryland State Senator Susan Lee, and I'd like to wish each and every one of you a happy Chinese Lunar New Year. But I also like to thank my dear friend Bo Sun, A+, the sponsors and all the community leaders who are participating in this Lunar New Year celebration, for inviting me and letting me be able to say hi to everyone.We're so lucky to be able to have the celebration, even if it's online, because we're doing it safely, especially during these trying times. But I'd like to also thank A+ for all your programs and activities. You've done an excellent job serving our seniors and their families and all different communities in the Washington, D.C. area. You know, right now we're living in the most trying of times with the ongoing pandemic.With an economic downturn and with people feeling very isolated, and the recent violent and shameful storming and desecration of our United States Capitol by the People's House by right-wing white supremacist mobs and rioters. But you know what? Thank goodness their efforts did not succeed.And they did not defeat democracy. And we have a lot to be hopeful for, especially now as we congratulate our new president, President Joe Biden, our Vice President Kamala Harris, and also now with the vaccine now being distributed. So we do have a lot to be thankful for. But I'd like to thank everyone for your own personal sacrifices.For wearing masks and practicing social distancing. But also I'd like to commend the community leaders for raising funds so they could donate hundreds of thousands of PPEs to our healthcare providers, our first responders, and to nonprofits who are serving our most vulnerable. Let me tell you, you know, you're doing this even though our community, our Asian American community,is facing an increase in racially motivated attacks against us. So you are doing your part. And you make me so proud because you embody what are the best values and principles of America. I just want you to know that the Maryland State Senate and the Maryland House of Delegates, we are working around the clock for you. And this year, our highest priorities is ensuring that all Marylanders,are able to get through this deadly virus, that we can fix a broken unemployment insurance system and protect essential workers and get small businesses and families back on their feet, get our students back to schools when it's safe to do so, and most importantly, ensuring that our wonderful seniors are safe so that 2021 can be the year of rebuilding and recovery. So,Let's start working together, because when we unite and work together, we'll get through this together. And again, I'd like to wish everyone a happy, joyful new year filled with great hope and promise. Take care, and thank you for all that you do, and happy new year. 大家好，我叫齐丽丽，是马里兰州众议员。在此农历新春佳节之际，我想向家园的各位老人们和各位员工们致以春节的问候，
祝大家身体健康，全家和睦，万事如意。我知道过去的一年里对我们所有人都是一个巨大的挑战，也知道家园的各位员工们为了更好地服务我们的老人做出了更大的努力和个人的牺牲，不管是上门服务还是电话服务，对你们来说都是很不容易，所以我想在此机会谢谢大家对我们华人社区做出的巨大贡献，也希望2021年能给我们所有人都带来好运。谢谢大家，新年快乐。华北地区的伯父伯母、叔叔阿姨，大家好，我叫孙波，是家园董事长。在这里，我代表家园董事会，在牛年到来之际，向华府地区的老年朋友们拜个早年，祝大家牛年牛气冲天，大吉大利，身体健康，恭喜发财。大家好，在这辞旧迎新的美好时刻，我们欢聚一堂，共度我们的新春佳节。我代表华美老年协会，感谢家园成人日间护理中心携手黄河艺术团、华美老年协会和京剧之花联合举办大华府首次祈老春节线上大联欢活动，借此机会寄予生活在这里的华人朋友们非常时期保护自己，避开病毒就是胜利，情义无价，贵在牵挂，过好充实的今天，才会有更美好的明天。祝愿我们的联欢活动成为大家的源泉，取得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黄河艺术团的团长张婷，在这里我代表全体黄河团员向家园全体老人家及工作人员拜年，祝大家2021年新年快乐，牛年吉祥，身体安康，愿家园家园牛气冲上天。我是京剧之花王梅。我是京剧之花黄秀茹。我是京剧之花谢小贤。我是京剧之花的翁旭元。祝大家牛年大吉，牛气冲天，牛进百倍，牛福永恒。祝大家新年快乐，万事如意，身体健康，心想事成。祝大家牛年快乐，福寿安康，笑口常开，万事如意。祝大家新年身体健康，平安顺利，龙马精神，称心如意。新年快乐，快乐，新年快乐。大家好，我是杨莹，在此新春之际，祝家园的各位新老朋友们身体健康，万事如意，给大家拜早年了。接下来请大家欣赏舞蹈雪山阿佳，由华美老年协会为我们表演，现在我们掌声欢迎。
大家好，我们又见面了。现在啊，今天最高就给大家发奖抽奖哈。那么现在呢，在这个奖之前呢，我得告诉大家一下抽奖的这规则。第一，一定得65岁以上的老人才可以参与抽奖啊，年轻人就不要在这儿忙活了，就是看节目就行。然后呢，中奖后呢，别忘了填写自己的电话呀、地址的，别忘记了啊，就在微信里填了。接下来呢，哎，有一个好消息，就是所有今天来的人，65岁的都有参与奖，都可以领取参与奖啊。接下来就很重要的一个事儿，大家别忘了啊。奖品的领取方式是2月9号礼拜二和2月11号礼拜四早上9点半到下午2点半啊，带上自己的证件 ID 啊，什么自己的证件啊，证明你是谁，然后呢就到家园成人日间护理中心领取。过了期没办法了，过了好了，这一定得记住啊，就是2月9号礼拜二下午跟2月9号礼拜二跟2月11号礼拜四早上9点半到下午2点半来领奖啊。地址是50 West Goody Drive Suite 52 Rockview 马里兰，好吧。那么接下来一上来咱们就抽两个奖，这上来就两奖。首先呢，我们大家知道，我们这个家园中心特地给大家准备的是精致的2021年日历本抽奖啊。这日历本啊，除了你看那么多记事，哎呦，哎，还配着笔啊，好吗？这是第一个奖，我们先抽好不好？第十啊，我们抽一个，从五一直到我说开始啊，5 4 3 2 1开始。我们已经有幸运儿了啊，接下来我们抽第二个奖，是什么呢？奖是在中国城，在家园边上的中国城上海私房菜餐馆赞助的生煎包5盒。哇，5盒哦，对，有五个在这儿啊，你到这儿来领券啊，5盒。我不知道大家知道不知道，这可是上海的城隍庙师傅吴师傅做的生煎包。我们现在倒计时，5 4 3 2 1开始。又有中奖的了，我知道。那么结果咱卖个关子好不好，等这个节目看完了再告诉你。好，现在我们请大家欣赏京剧《朝霞映在阳澄湖上》，由家园中心老人于一生表演。先请大家掌声欢迎啊，掌声欢迎。我怎么没听到你们的掌声呢？啊，我朝霞映在阳澄湖上，芦花帮稻谷香，暗流成行，全凭着劳动人民一双手画出了锦绣江南玉米香啊。哎呦，这个幸运儿已经出现了，
首先呢，我给大家播报的是这个我们的日历本的幸运儿啊，我只报微信昵称，好不好？你微信的昵称是燕梅大馒头薛丽颖 LF 梦厉慧文刘贤珍朱文秀，恭喜恭喜。那么第二个结果呢，我要给大家播报的是我们这个中国城的上海私房菜生煎包，咳咳，有五位中奖的是，第一位是 Catherine， 第二位是 Lucia Sam， 第三位是 SU 点点 T 脸星号，接下来那位没名儿，这个我们待会儿再想想怎么解决。再接下来是老山啊，恭喜你们！下面呢，请大家欣赏太极双人舞剑，由黄河艺术团为我们表演。请啊，哦，这个奖咱们还得抽一抽啊。在这个看节目之前，我们抽个奖。接下来我们抽奖的是天一面包房赞助的肉松卷五盒，肉松卷五盒。好，我们现在观看节目。
好，我们现在又有这个新员了，我在这儿给大家公布一下，公布的是天一面包房肉松卷的五位幸运儿。这个我读的是微信的昵称啊。第一位是军营，是军营，一样。第三位是一样的高兴，第四位是老师，第五位是高凌梅、赵寿生。第五位是两个名字，其实是一个奖，获奖了，恭喜恭喜！啊，这个接下来呢，我得告诉大家这个啊，这个把这个来领奖的时候，千万别忘了一件，再带一样东西，就是您的微信，要展示一下，说一说，哎，这就是我，因为微信上的名字啊，跟你的这个 ID 上面是不一样的，跟你身份证上是不一样，所以微信也要带过来，给这个领奖的时候给大家看一看啊。65岁才能够来这个获奖啊，所以大家年轻人就别凑热闹啊。接下来我继续给大家颁奖，我们接下来这个抽奖呢是抽奖，不是颁奖，抽奖是贾胖烘烤坊赞助的五个奖。贾胖，贾胖不是最胖的意思啊，贾胖是贾碰，就是日本的意思，哎，跟胖一点关系都没有啊。那么呢，这个我们现在开始倒计时，准备好了啊，5、4、3、2、1，开始。哎，又有新员了。那么呢，在这个看到结果之前呢，咱们先欣赏一段节目。下面请大家欣赏花鼓戏《刘海砍樵》，由家园老人刘贤珍、孙向凌两位表演。现在我们掌声欢迎，你们掌声欢迎一下好不好？哎哎，太好了，谢谢你们。现在我们来给大家公布一下贾胖面包房的面包的所获得奖的幸运儿五位。第一位是
Lucky， 这个名字就是为抽奖来的啊 ，Lucky。第二位是启明，第三位是魏维，第四位是刘星华，第五位马姐，恭喜你们啊！别忘了是礼拜二，九号跟十一号礼拜四。早上9点半到下午2点半到家园来领奖啊，别忘了啊，65岁以上啊。好，继续我们这个颁抽下面那个奖，下面的奖呢是小东北餐馆赞助的包子5盒啊。现在我们倒计时抽奖，5、4、3、2、1，开始。又有新人了，好的，来，接下来在这个结果出来之前，我们先欣赏一个节目，请大家欣赏京剧西施第一场《浣纱女》，由京剧之花为我们表演，现在我掌声欢迎他们。Thank you.
好，这个我现在手上已经有了小东北餐馆的包子中奖人了，五位中奖儿，这个幸运儿是第一位。哎，第一位昵称呢微信是空着，但是这个客户名字倒是有，叫徐国琼啊，徐国琼这是第一位。第二位是中丹，第三位是冰 BING， 它就是一个拼音字，所以不是凡是姓冰的都过来拿啊。第四位也是汉语拼音 ZHIMING， 志明。接下来第五位是 LAN， 是蓝，跟刚才中丹是一样，都是拼音字母，没有中文名字。好，这五位中奖，恭喜你们啊！接下来我们抽下一个奖，新金峰餐馆赞助的10元代金券两张。新金峰在威顿的一个粤菜馆，听说特别好吃啊！我开始抽，倒计时，5、4、3、2、1，开始。好，已经有中奖的了。那么在我们报这个中奖前面呢，我们还是先欣赏一段节目，请大家欣赏口琴独奏，由家园老人吴太成为我们表演。现在请大家掌声欢迎。大家好，哎呀，我告诉你一个新的事儿，就是我刚才不说了吗？新金峰的代金券10块钱啊，两位。刚才我偷偷的在下面把那个代金券盒子一打开，哟，真正的是美金，10块钱一张，美金2张。所以呢，新金峰他们给的不是代金券，是现金。现在我们已经有幸运儿两位了，第一位是林杰坚。中文林杰坚，第二位是 W E I 韦韦韦韦啊，
就这两位。好，恭喜你们中到现金各10元，谢谢。哎呀，太好了，接下来呢我们继续抽奖。接下来我们要抽的是六鼎记餐馆赞助的20元代金券。我一摸一看，哎，代金券，这次没有错，是真正代金券啊。那么呢这个20元代金券一张，现在我给大家抽奖啊。六鼎记餐馆赞助的20元代金券一张，现在开始倒计时，5、4、3、2、1，开始。啊，已经有幸运儿了，我知道啊。接下来呢，我们在这个节目之前呢，我们要欣赏啊，这个结果之前啊，我们欣赏一下节目。这个节目呢是由，哦呦，华美老人协会罗平为我们表演的非常热的一个节目哈，独舞，最近网上大家都知道特别热的一个歌曲叫《可可托海的牧羊人》，《可可托海的牧羊人》。好，现在我们掌声欢迎。也没能留住你，山谷的风它陪着我哭泣，你的驼铃声仿佛还在我耳边响起，告诉我你曾来过这里。我酿的酒喝不起我自己，你唱的歌却让我已醉不起。我愿意陪你翻过雪山，穿越戈壁，可你如此耳边还断绝了所有的消息。心上人，我在可可托海等你，他们说你嫁到了伊犁，是不是因为那里有美丽的那提，还是那里的杏花才能酿出毡房外又有驼铃声声响起，我知道那一定不是你。再没人能唱出像你那样动人的歌曲，再没有一个美丽的姑娘让我难忘记。才能酿出
的甜蜜。毡房外悠悠驼铃声声响起，我知道那一定不是你。再没人能唱出像你那样动人的歌曲，再没有一个美丽的姑娘让我难忘记。哎，我在这个报下一个幸运儿之前呢，再重复一下我们的抽奖规则，必须是65岁以上的老人才可以抽奖啊，别忘了带上你的这个身份证，而且抽完奖之后更不要忘了填上你的信息啊，什么姓名啊、电话呀、你的地址啊，带上身份证之后来呢，还得带上你的微信号，因为你的微信一展示我们才知道你是谁呀、啊、还别忘了带上您的微笑啊，都要带着。然后呢，领取方式是2月9号礼拜二和2月11号礼拜四上午9点半到下午2点半到家园来领取啊，过期对不起了就过了啊。好的，接下来我给大家预报的是播报的是我们六鼎记餐馆20元代金券的中奖人，那一位人是谁呢？叫爱珠，爱珠，恭喜您！哎呀，六景地也不远啊。好的，那么我们接下来呢，在播报这个下面之前呢，我们还抽个奖啊。接下来这个抽奖，我得先给大家看一看这个奖，这是家园中心给我们赞助的金美巧克力一盒。嗯，闻不出来啊。那么呢，14盒，有14盒，换句话说有14位可以中奖。接下来我就倒计时，5、4、3、2、1开始。哎，中了，我知道了。行，因为你们抽奖动作比我还快，我有时候还没说完你已经中了，对吧？好，接下来我们继续欣赏节目，请大家欣赏由京剧之花为我们表演的京剧西施的最后一场泛舟五湖。现在请大家必须像我一样的啊，这个掌声得欢迎一下啊，掌声欢迎一下，来。
好，哎呀，恭喜啊，我们已经有14位家园中心小盒精美的巧克力的获奖幸运儿了。在我这播报14位之前呢，我给大家先播报一下这个到哪儿领奖的地址。家园中心地址50 West Goody Drive Suite 52，在 Rockville 啊。好，接下来我来给大家播报一下这14位幸运儿是谁。第一位是 CC 外婆， CC 字母外婆。第二位也是英文字母 John J-O-H-N Q-U、O-U-Y-A-N-G John 欧阳 John、啊。第三位于人阳，这是中文的。第四位张阮英，第五位瑞雪赵丰年，接下来是英语字母 H-U-I-S-I-M， 再接下来英文字母 P-L-U-O， 再接下来 Q-I-U-S-X-I-N， 就是邱星、Q-I-U-X-I-N， 接下来是董琴，是中文，接下来中文静贤，接下来中文董飞，接下来英语字母 JMZ 哈，接下来是中文美香，再接下来英文字母 SIMONWIDJAJA， 这个最后一位肯定不会搞错，一般的人不是那么多的名字。好，接下来我给大家抽下面的那个奖。哎呦，好多人要中奖哦。接下来第一个奖，下面的奖是川陕名吃餐馆赞助的肉夹馍25份。我们开始抽这个啊，我倒计时了，5 4 3 2 1，开始。好，中奖了吧，哎，太好了。接下来再抽一个啊，还是川陕名吃餐馆给我们赞助，这回是凉皮儿，25份，一共50份啊，前面25，这又是25。好，我倒计时一下啊，5 4 3 2 1，开始。中奖了，我知道了，恭喜你们啊。但是我先卖个关子，先欣赏一下节目，请大家接下来欣赏由家园老人彭红喜为我们表演的独舞《格桑拉》。现在请大家好，那么在播报下一次的这个获奖单名单之前呢，我再把这个规则简单的说一下，必须是65岁的老人可以中抽奖。中奖之后呢，请填写个人信息，姓名、电话、地址，凡是参与者今天65岁以上都可以获奖。5:30带上个人的信，这个证件，包括你的微信，到家园中心来领奖。好，我们把这个奖，大家说一下，这个我已经有了啊。接下来呢，我先给大家播报的是肉夹馍25位的中奖幸运儿是第一位张先生，中文张先生；第二位
是因为IN 接下来中文正文，再接下来中文 雪君，再接下来英文字母 GUGU， 再接下来英文字母 Super Bowl， 明天就是 Super Bowl， 你倒很名儿 Super Bowl 英文字母啊，再接下来是蔷薇中文字母，再接下来是江河中文的，再接下来英文字母零零 LINLING， 再接下来英文字母新平徐 XINPINGXU， 再接下来英文字母 YBH， 再接下来英文字母小淑娟 XIAOSHUJUAN， 再接下来中文王华安，再接下来中文陈诗珍，接下来中文李继泽，接下来中文张法，接下来英文字母 KONG001， 再接下来中文裴鑫，这是25位获奖的这个肉夹馍。再接下来给大家播报的是凉皮儿，25位呀。第一个是英文字母 ZWEI， 第二个是中文赵安芳，再接下来中文朱云，接下来英文字母 JIANJUN， 接下来英文 ZHAOY， 接下来裴哦贝雷的贝，然后再接下来是 PEI， 再接下来是 UANGHUANG 光黄，再接下来是中文老吴，接下来中文沈关祥，接下来英文字母包西星 BAOQIXIN， 接下来中文杰冰，接下来中文王洪征，接下来中文刘永兰，接下来俩符号两个手掌，看着像你的话就来领奖，两手掌这样就两符号，但是呢这个名字也没有，微信没有，就两符号两个手掌啊。再接下来 YEN 英文字母啊 YEN， 再接下来老徐中文的，接下来中文刘苏珍，接下来中文李玉传，接下来中文孙向征，接下来英文字母 W 中文吴W5， 再接下来英文字母 MEIHU 梅湖，接下来英文字母 YULIN 鱼鳞。好，恭喜你们，哎呀太爽了。虽然吃不到凉皮儿也吃不到肉夹馍，但是我们的这个节目还要继续看的。我给大家播报接下来的节目，接下来呢请大家欣赏。哎呦，我得抽个奖啊！接下来抽了个这个奖，这个有意思了啊！是家园中心赞助的浴巾9条，大浴巾。哎呦，你们要看吗？我给你们拿去。好嘞，在这儿呢，给您澡堂子，过去澡堂都这儿。哎，在这儿呢，给您搭上啊。好，就这样，挺棒的，这个浴巾还真棒。这个有没有多的啊？没关系，行，在这个那我现在就抽这个奖好不好？真的是很好，摸上去很舒服。倒计时，5、4、3、2、1，开始。好，这个结果呢已经有了。其实，在这个结果之前呢，我给大家呢先给你们报一下下面的节目，我们先欣赏一下，好不好？下面请欣赏由黄河艺术团给我们带来的歌曲《饮酒歌》。不需要喝呀，真的是，听这个《饮酒歌》听一听就行了，不要喝。我们掌声欢迎啊，掌声。
我这又有这个赞助家园中心赞助的浴巾，有九位中奖了啊！好，我给大家说一说。不过呢，在我这个报奖之前呢，我一定要告诉大家，我也许是报错，但是以什么为准呢？以您自己中奖为准，好吧？我这个报一下也是会报，但是主要是以您那儿为准。好，接下来第一位是英文字母青青 QING。第二位 QING 是、接下来第二位是英文字母啊 QINGOFPEACE King of Peace、好，接下来第三位是英文字母 TXL， 第四位英文字母 SHIGU， 再接下来是中文美贤还是美兵啊，美贤，接下来是中文徐厚富，接下来中文淡定，接下来中文林之恩，接下来中文听雨阁，哎，这个已经获奖的恭喜你们了啊！接下来我给大家继续颁奖。哎呀，你看到我手上拿着这个奖品都快拿不住了，拿不住了。跟大家颁什么奖呢？第一个我要给大家颁的是非常好的一个奖品啊！由家园中心赞助的节目礼盒，节日礼盒，你们要不要猜一猜多少份？85份啊！
85份。我给大家看看啊，这个一个很大的一个杯子，很漂亮的一个杯子，有柄的一个杯子，可以汤啊饭呢 啊在家里喝茶呀啊，一步到位，这么大一个杯子。完了呢，这个上面还有巧克力，哎，所以吃的都齐了啊。好，我们现在来颁这个奖，节日礼盒85份，由家园中心提供的。我们先倒计时抽奖，5、4、3、2、1，开始。又中了，哎，恭喜了啊！好，接下来我给大家颁的是，也是由家园中心赞助的大盒巧克力，九盒，在这儿呢。大盒巧克力9盒，嗯，好，我现在给大家倒计时抽奖啊，准备好了，5、4、3、2、1，开始。好，有了啊。那在我们知道这个没关系，我可以夹得住的，你们不用来帮忙。好，接下来我给大家报一下下面的节目，欣赏一下啊。接下来由京剧之花为我们表演京剧《苏三起解》，请大家你们那儿掌声欢迎。好，接下来我给大家再播报一下这个抽奖的规则。好，接下来呢，我就跟大家说，这个抽奖呢必须是65岁的以上的老人才可以参与抽奖。中奖以后，请填写个人信息、姓名、电话、地址。凡是参与者都可以领取参与奖。那说的呢是65岁以上的，好不好？然后呢，来的时候领奖的时候呢，还要带上你的这个 ID 啊，你的身份证。不要忘了带上你的微信号，我们要看一下。嗯，好吧。然后呢，这个是2月9号礼拜二和2月11号礼拜四的早上9点半到下午2点半，带上个人的证件和微信号到家园成人日间护理中心领取，过期对不起了，作废啊。然后呢，这个家园中心地址50 West Goody Drive Suite 52，Rockville, Maryland, 20850。因为前面一个奖比较大，我没办法马上告诉大家的结果，你们还在继续抽奖中，所以呢，看来我们得看节目啊。看节目之前，我还给大家抽一个下面的奖，好不好？下面的奖，哎，同志们，你们千万要准备好了啊。这个可以抽奖了吗？现在还是他们还在抽前面的奖，已经完了，可以了啊。哎呀，这个看起来是挺小的，但是分量还是挺重的啊！哟，又是家园中心赞助的2个礼券啊，2个奖，那可不是礼券，那是现金呐、啊，现金卡各2张，各一张哈、啊，一共2张，现金卡是50元美金的现金卡，50元美金的现金卡2张，我们先抽第一张，准备好了啊！手慢无手快有啊，我开始抽啊，倒计时，再说一遍，家园中心赞助的50元现金卡1张，准备开始啊，5、4、3、2、1，开始。哎呀，中了啊。好，我们现在继续抽第二个奖，也就是一样的家园中心赞助的50元现金卡1张，我倒计时，准备好了吗？
5 4 3 2 1，开始。哎呀，又中了，太棒了，太棒了。那么呢，这个我们待会儿呢，给大家呢都把这些结果呢告诉大家一下。但是呢，这个85分这个呢，我待会儿再看看我怎么样告诉大家哈。好，我们接下来请大家欣赏。哎，我得啊，刚才抽完了。好，我大家给大家欣赏由我们今天的特邀嘉宾杨云女士给我们演唱的歌曲《桃花谣》。哎，现在呢？这也是我们的这个最后一个节目，请大家必须掌声欢迎。心上。
哎呀，我现在手上可是一大堆啊，幸运儿啊，都挤挤一堂啊。85位获得这个家园赞助的礼盒和9位获得家园赞助的大巧克力盒都在这儿了啊。但是不好意思，人员太多，我就不在这儿给您一一播报了。但是您知道，您可是那位幸运儿，千万别忘了，礼拜二、礼拜四早上9点半到下午2点半到家园来领取。好，现在我真正给大家播报的是2个大奖，也是家园中心赞助的50元现金券。第一位是，第一位是芝华，英文字母是 ZHIHUA， 它是英文字母 ZHIHUA， 恭喜你！哎呀，你知道怎么花吧？好，知道就行。好，接下来另外一位也是中的同样的奖，家园中心赞助的50元现金券。获奖幸运儿是中文风铃，哎，你其实知道，但是我读出来让你那些朋友知道。哎，这是幸运儿，大家分享一下你的快乐啊。这个接下来我给大家抽奖，接下来我要给大家抽的，哎呀妈，这个是一个保温的一个购物袋，也是由家园中心赞助的。今天所有参加我们今天的这个节目，这个联欢会啊，不能叫晚会，联欢会都有这么一个，您只要65岁以上，哎，应该都有。我们都为您准备了200份啊，200，基本上今天就200位，差不多就那意思啊。那么呢，我现在给大家倒计时，这个真的是不错，我手上拿着感觉也好，外面是像布的，里面是保温的，隔热隔冷。好，我给大家倒计时一下啊。这次大家都有机会了啊，别忘了自己抽一个，给自己抽一个，给一年带来运气啊。5 4 3 2 1开始。哎，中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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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真的是要恭喜各位亲爱的朋友们，这个恭喜你获奖。那么最后呢，我要就是千万千万别忘了，一定要注意身体。我在这里再一次的祝您健康长寿，我们下一次再见。